恩典365，天天活在神荣耀的祝福里面。我们从神的话找那个祝福的源头，但是有的时候从圣经里我们看到的也是渐渐，我们不只是看到说，哎，我照着约书亚这样做就蒙福，因为神是信实的，他不偏待人。很多的时候我们也看到，哇，如果我照着圣经这些失败的人的脚踪继续往下走，他会失败，他会被管教。如果我偏要这样做，也一定失败，也一定会被管教。进入到约书亚记第七章，就是一个失败，一个被管教。以色列人在攻打完耶利哥一场极大的得胜之后，接下来是一个极羞辱的失败，进入爱城。进入爱城这一战是一个很深的羞辱，而圣经在一开始开宗明义到七章一开始就讲到，为什么会这么大的荣耀之后有一个这么深的失败，因为什么呢？我读给你听。因为以色列人在当灭的物上犯了罪，因为犹大支派中谢拉的曾孙撒底的孙子而加米的儿子亚干取了当灭的物，耶和华的怒气就向以色列人发作。神非常清楚讲，这一场仗失败不是战术的问题，不是战略的问题，不是武器的问题，不是装备，都不是那些，是因为失去神的同在，是因为失去神的祝福。因为在不该做的事上，神已经清清楚楚地讲不要取当灭之物，他们仍然这样做，失去了神的祝福，使得这场征战失败。主的，求神帮助我们常常被提醒，在我们的人生当中，很多的时候我们遇到挫折，遇到软弱，我们说，主啊，你怎么都没有听我祷告，主啊，你怎么都没有祝福我，主啊。当我们在找寻失败的原因的时候，求主给我们一个属灵的敏锐，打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看见这一场仗失败之后，约书亚他们要面对的不是，他们要面对的不是坐下来开检讨会，他们要面对的不是坐下来研究一下说是战略不对吗，是战策不策，是到底哪里出问题。这一段经文真好，七章第一节一开始就说，这场战役的失败是因为失去神的同在。我在预备今天这个信息的时候，我里面也有很深的一些感动，我求主调整我的眼光。很多的时候在教会的事工，我们很会开检讨会，我自己在检讨会里面我们会讨论的很细，把很多的问题都找出来说，哦，是因为这样，因为那样，我们下次可以做得更好。但是我觉得我也被提醒说，在所有的检讨当中，除了检讨事情，更重要的恐怕是有一个属灵的敏锐说，我要检讨的是我的心对不对，我的态度对不对，主啊，我这个人对不对。如果我的人不对，我的态度不对，我的心不对，再怎么做都是失败的。今天我觉得主对我的心说话，主呼召我调整我自己，重新对准神。我也愿主对你的心说话。爱成失败都不是事情做不好，是人出问题了。我们一起祷告。主啊，谢谢你今天有话给我。主啊，我在你面前承认，许许多多的失败都不是事情做不好，是人出问题了。求你帮助我里面常常有一个属灵的敏锐对准你，我这个人不能出问题。谢谢主你光照我，也求主向每一位好朋友们说话，让我们一起来对准你。这是我们的祷告，奉主的名求，阿们。爱城的失败不是不会做事，是人出问题了。愿主今天向我们说话。